阮公司的车长吼有上班啦，我想讲，我等下先送你去旅社啦。看若吼，我明仔载找一下时间，会甲带你做佚佗的，好无？我毋是要来找你佚佗的啦，我是来叫你转去。转来咱了后，凊彩找一个工会做嘛好啊。阿爸，咱期间敢无话题啊哦？你逐摆见着我，就讲这有诶无诶。我再一下电话。喂，你时间敢到啊哟？你靠我要创啦！周姐，你是咧舞啥啦？等我过来讲啦，等我过来讲啦。我代志无够做。谢谢。就这样。你今日创啊得老练的吼。我看，咱两个之间代志吼，会硬巧啦。小鸟先带走，好啊。啊，我无简单甲你带入来啊！你一句话无甲我交代，你话走要啥？无你这样是安怎？一条路互你行，我的话永远是你。